到玛纳，百姓就对摩西哀怨讲：我要啉什么啊？摩西求耶和华，耶和华指示伊一丛树，伊就歇伊伫水里，水就变干。伊伫遐为因定律的法度，伫遐试验因。佮讲：你若伫听耶和华你的上帝的声，佮行伊所看做合宜的事，留心听伊的诫命，守伊一切的律例。就我互埃及人所拄着的破病，的确无互你拄着，因为我耶和华是医治你的。因到以琳，伫遐有12个水泉，70丛藻树，因就伫遐的水边扎营。以上，这是咱要请社会院长蔡宪生牧师来讲道。伊所要讲的题目是对玛纳到以琳，对玛纳到以琳。请咱同心来祈祷。万军的主，请阮特别上帝，我满心感谢你。阮是你所拣选，阮是你所疼惜的囝儿。愿你的话充满阮，愿你的疼也临到伫阮的心上。互阮照你的话去行，你就福气。靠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亲爱的主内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伫早起，咱特别伫圣礼殿中间有圣人洗礼、小儿洗礼、献新礼，也有信仰告别。我看见上帝恩典，互咱迦南教会人所得救的人，日日加添，也互咱伫主的内面，咱看见上帝遮尔大的恩典，临在伫咱的中间。上帝伊有差派拣选摩西来带领统客以色列的百姓，要来离开埃及。咱看到摩西的名，咱看见伊所有表的，就是耶稣基督。因为摩西的名，就是表明伊是对水来得到拯救出来的意思。摩西老母约基别，咱看见伊的姐姐米利亚，伫法老伫要杀死这婴仔的时阵，因就想着方法，可以通过尼尼罗河来到法老王宫。上帝有件奇妙的事，相款，咱伫人生，伫这个好亲像互咱伫大海共款，伫大水内底伫要沉沦的人。用耶稣基督来逃帮咱、拯救咱，互咱对死亡、对沉沦的中间、对大水中间，甲咱救出来。咱看见摩西带领百姓离开埃及，迄个最努力的生活，其实这是一个真无简单、真大的心志，才有可能完成的。咱看见。特别经过这么多、遐尼大的心热，互因来离开埃及了后，咱看见因第一个面对的就是红海。头前根本都无路，后壁嘛退嘛无步，因为后壁有埃及的对兵啊。头前还看到一个大海，这个时阵，上帝搁一摆用伊的手。互因来得到逃亡。摩西举起个拐，上帝就互红海分开，200万的以色列百姓通经过红海迄个大地，行往上帝要赏赐因迄个应允的地。当以色列百姓行过去的时阵，伫出埃及记15章的第2节。就有记载摩西甲以色列百姓迄个俄勒的诗歌啦。摩西伫遮大声俄勒讲：耶和华是我的气力，是我的诗歌，也是做我的拯救的主。伊是我的上帝，我要俄勒伊；伊是我的爸的上帝，我要尊伊最大。
安尼主耶稣基督道成肉体来到这世间，伊的目的就是爱互你来得到生命。今仔日有侪人也要伫遮洗礼，伫遮健身礼，伫遮互因伫生命中间会当来到伫即个迦南教会，即个老年甲面有上帝定着的所在啦，阿们吗？我相信上帝爱互你得到的是新生命，但是毋是伫新生命内底就满意啊！伊要互你得到更较丰盛的生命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你的生命毋通停留伫原来所在那里，不要在原地踏步。我毋望你成做基督徒了后，毋若有新生命，并且你的一生愿意为主来活出伊互你的祝福甲美好头前的道路啊！所以今仔日我一开始通过这段圣经，甲咱分享对红海到苏尼的这个旷野，咱看见这嘛表明，咱一开始，咱的确都爱靠无上帝，佮靠无伊的话。耶稣基督是道，道就是话，咱都爱靠无上帝为咱备办的道路。出来记15章20安尼讲，摩西带以色列人对红海进前行。因出去到伫苏尼的旷野，伫旷野行3日，找无水。摩西带领以色列百姓出埃及了后，我拄仔讲，有经过红海分开迄种遮尔无可能中间遐尔大的新约，所有这以色列百姓伫旷野、伫行营中间得到平安。我相信因一定花头喜面啊！大家人心内充满真大的感谢。这样困难、这样长的路途，我相信百姓应该是忝。总是我看见圣经，摩西并无爱因留伫这个岸边，无留因伫红海的岸边，伊伫遐继续带领以色列百姓向前行。因也是要来向前行。到底上帝定着要赏赐因祝福的所在啦，这嘛是上帝将你对黑暗中、对失迷中间拯救出来的目的啊！所以咱唔通干那停留伫你信仰的初步。真侪人今仔日伫遮洗礼，有侪人过去嘛伫过去的半年、1年内底接受耶稣基督来认捌这位救主，但是兄弟姊妹。千万唔通全留伫原来所在，敢若伫停留伫信仰的上初步的所在。无毋对，信主了后，你会真喜乐；信主了后，你嘛感觉哇，这是足大的恩典。总是上帝伊要带领你继续向头前来跑走，向伊伫头前你所踩的标来继续跑走，总是奇妙的。为什么当因离开红海了后？因竟然来到旷野，这个苏尼的旷野。我要问你，什么是旷野？旷野就是足侪石头，遐是沙漠，遐无什么款的食物，嘛无水。其实头前一片看去嘛无路。你来到旷野，你会感觉真孤单。遐日头真炎，温度足悬，热甲呢啊！那用即摆温度，我看应该是差不多40度。伫旷野的所在，你会感觉真失望，甚至到底绝望啊！一个拄拄决志信耶稣的人，你看到你的人生。哇，应该是拢真顺利啊！但是竟然带你行到伫旷野，我毋知你会感觉真失望无？是毋伫你的内面会发出怨言无？伫咱台湾，拄到遮的艰苦事，拄到遮的无顺、袂顺，也是侪
困难、最试炼临到的时阵，咱就甲伊讲啊，这拢是命啦，啊，这是咱的运啦。我看吼，这风水嘛有了关系啦。什么叫做命？有真侪人感觉哇，我出世，我这条命，哇，安尼敢若无啥真好势呢。因为咱无法度选择家己要去什么款的家庭啊，是毋是？这一直伫影响你。你嘛无法度讲我要出世伫什么款的时代啊？你无法度讲哇，我拢要出世即个太平盛世的时代，对无？我拢要出世伫即个哇，拢无灾难、无艰苦的时代。运呢？有人讲哇，是啊，运呀。就是你是毋是感觉讲我家己的造物，我的运势，咱感觉拢袂真顺。你嘛足期待讲哇，我人生的路途会当拄着足侪贵人呢。我是毋是会当伫我的人生找到我上好的另外一半？找到真好的翁婿，找到真好的某囝，是毋是会当找到好的头家？啊，我的工作会当真顺遂，一帆风顺啊！但是若无法度，啊，就开始搁看风水。看风水，啊，就是爱搁经日子，爱搁看方位，啊，就爱搁看出世年日。你就感觉讲这环境逐项，哇，甚至这季节、这气候，逐项拢伫影响你。但是对于以色列人的经历，甲因做体验来讲，因可能袂相信拄则讲起来。因为以色列人伫埃及的时阵，因感觉真艰苦，因为因真做奴隶，因受到压迫，因受到逼迫，因无自由，甚至随时会死。后来好不容易，经过400年，因脱离埃及，伊该得到自由啊，但是那也无拍算，摩西竟然带因来到伫旷野，伫遐因感觉足苦的，迄个艰苦讲袂出来。所以，伊就搁开始埋怨。以前因来到伫红海，看无路，进无路，退无步，因嘛埋怨。但是上帝甲红海分开，互因对大地来到安全的所在啊。但是伫遮竟然无水，伫遐行3天讲找无水，伫遐心内嘛吐气怨叹。无水无食米，嘛是怨叹。后来上帝赏赐吗哪，因圣经伫遮讲这是淡薄，很淡薄，就是讲足单调的、足无滋味的一种物件。啊，这嘛是爱埋怨。我伫埃及，阁有伫遐鼎的边仔，阁有肉通食，啊，加减啊，一个有肉，啊，食啥拢无。后来上帝有演顺，这个鸟仔来。互因有肉通食，毋过安尼嘛是阁埋怨，永远拢无法度满足啊！伫出来记16章，对第1节到12节的所在，总共拢出现7摆讲发怨言啊！圣经不断描写以色列人发出因的怨言，埋怨的话语，怨这个字。就是你描写以色列人感觉因真艰苦的原因，总是因怨伫心内，切伫心内，所以因若埋怨上帝嘛，埋怨因的领袖摩西啊。这其实毋是环境的问题呢，因为咱看见相款的情景出现，总是伫这群人的中间，嘛有出现有信心的恶乐。会感谢的人，比如咱看去摩西、迦勒、约书亚，伊嘛同款，因所拄着的状况拢同款，但是因看是看，毋是看因无的，是看因现在有的啦。因为即摆因会当享受到自由，因会当家己做主人啊，无人阁会当迫害因。因的生命无感受到，佫受到威胁啊！所以我要甲兄弟姊妹讲，
苦难无一定是对环境来产生的啦，苦难是对你的心境，对你的心境来决定的。所以有一个关键，不是环境的问题，是你心境的问题，不是环境的问题，是你心境的问题。当摩西带领200万以色列人伫旷野行3天3暝啊，所以因对遐，因感觉遮尔艰苦，所以讲袂出的埋怨吐气。但是你是毋是捌想过，上帝为什么互因进入到旷野，无直接带因到迦南地呢？因拄啊经过红海。红海是有表示的，红海就是上帝带因行过死荫，行过死亡，互因通过红海，就亲像洗礼同款。咱拄啊信主的人受洗礼了后，咱得到新的生命。咱是属灵的婴仔，你知影什么婴仔？婴仔就是逐工除了困以外，就是食，就是啉。伊会感觉枵饿，伊会感觉喙焦。其实咱信主了后，咱主要目标是啥物？就亲像一个爸母带一个囝儿生出来，拄则我后壁看一个婴仔啊，伊讲出世拢趴咧困。我讲伊讲4个月，妈妈讲4个月，我都感觉真古锥啊，这囡仔。我相信做老母的人，是毋是真爱婴仔紧紧一暝大一寸？你的目标就是爱婴仔当较紧长大嘛。会当一日一日来大汉啊！但是要大汉，就是爱知影会晓食，会晓啉啦。假使一个婴仔出世了后，伊拢无爱啉牛奶，无爱啉无奶，我跟你讲，你都烦恼啊！以色列人伫旷野行3天，无食物，无水，所以因感觉会枵，会喙焦。一个婴仔。假使若拢无人甲伊养饲，拢无人甲伊照顾，连续3天，这个婴仔就死去。所以咱信主了后，我看见咱家人教真好，拢有一个属灵的陪伴者，拢有安排遮的啦。我感觉这真重要。我们每一个人都需要有属灵的父母、属灵的爸母来陪伴咱、养饲咱、带领咱。所以咱信主了，因为咱有缘有伫灵内面的邀约，咱要去刻无上帝的话。哥林多前书第10章第1节到第4节，安尼记载讲，我唔爱恁唔知，咱的列祖来，请你拍一段经文。我唔爱恁唔知，咱的列祖拢伫云的下面。也拢对海中经过，也拢伫云的中间，伫海的中间受洗礼来归伫摩西，也拢食同一款灵的食物，也拢啉同一样灵的啉食，因为因所啉的是对伫因的灵的石盘出来，迄个石盘就是基督。感谢主。其实，咱每一个属主的囝儿，咱所食的、咱所啉的，这属灵的食物，拢是出伫灵的石盘，就是耶稣基督。阿们嘛。所以，咱跟对耶稣基督，不是心内讲我有耶稣，咱不是他确相信耶稣，是你的心接受耶稣，互耶稣点伫你的心内。一个基督徒，敢若只有食灵的呢？食灵的食物，安尼伊的生命才当进入伫真正的丰盛内面啦。所以马太福音第4章第4节，最后说安尼讲，人的话，若是话靠饼，就是着话靠上帝的嘴说出隆重的话。什么叫做隆重的话？对创世纪开始，到伫启示录。圣经拢总66卷，所有的话拢爱读过，每一句拢是上帝予你属灵的食物。
诗篇第1篇第2节到第3节嘛，安尼甲咱讲，讲伊所欢喜的就是耶和华的律法，耶和华的律法就是圣经上帝的话，每日散思的也是伊的律法，伊要亲像树栽伫溪边，照时结果子，伊的叶也袂打去，伊所做一尽形通。所以我定甲兄弟姊妹讲，一切拢会真顺利。读圣经甲祈祷就会当，阿妹嘛。你不断甲主讲，主啊，我毋是我了解，是对我的心，互主你的话甲你的灵充满伫我的内面。所以，咱来读上帝的话，咱来日日祈祷，你的人生，我定来讲，圣经拢总66卷嘛，那你的人生就66大顺，阿妹嘛。但是为什么感觉我这也袂顺，迄也袂好？啊，你都拢甲圣经都拢无读个完，无读个透啊，无读个完全啊。所以上帝话要讲给咱，互咱长大成熟。所以要对3方面来做。我要甲咱讲，第一，你逐工要为家己属灵的胃口来祈祷。你讲为属灵的胃口祈祷。哇！这安尼青草、山顶、海味摆规个拢伫遮。尤其你看食白费有无吼？嚯，食甲饱。我甲你讲吼，真侪人讲，哎哟，我食袂落啊，我胃粗粗，我无胃口啊，系啊。真侪人，圣经伫伊面前，总是读袂落去。讲我若圣经拍开，我都用要困去。我安尼都。失眠拢要食安眠药啊咧，很圣经就好啊。毋是安尼啊，兄弟姊妹，你爱先祈祷，甲主讲，主啊，我逐工为着我有一个属灵的胃口来祈祷，阿免吗？第二，你爱逐工决定，我要读出声，将圣经读4章。旧约新约头咧读，我毋知咱教会进度安怎安排。但我相信，一工若读4章，1年会当甲圣经读过1摆，会当读完规本的圣经，接受上帝嘴所出隆重的话。你不要偏食啊！你食菜食饭，啊，这个食，啊，这歹食，我不爱食，啊，这叫做偏食，伤过偏去啊！上帝的新旧约对头到尾拢总甲食过，阿妹嘛。第三，照咱教会提供的灵修的月刊，我知影咱教人教用的是每日研经释义这本。若是安尼，我毋知你爱买，还是爱去讨，还是爱去摕，我嘛毋知。总是你爱摕到一本，逐工照进度来灵修。这个话要真做你的帮衬，这个话就是上帝要对你讲的话。有空白所在，你搁着写 QT。就是你爱做灵修的日记，将重点画起来，将你的心得1、2句、1、2字，将你的祈祷写伫顶悬，安尼，逐工照进度行，你的生命就会当稳定，日日得到成长啦。第二，我要来分享的，就是毋是干那伫思念的旷野，还阁对思念进入到玛纳的旷野，这是第2阶段，也就是。人生确实有足侪苦，亲像以色列人共款，你真苦，你规工有讲袂出的苦，你也对苦水要变做甜的水。出来记15章23节安尼讲，到玛纳的时，玛纳的水袂啉得，因为水苦，所以迄个所在名叫做玛纳。玛纳，思念充满沙漠，充满大沙。行3工拢无水，雄搁行，哎呀，来到林玛啦！这个所在头前一片拢水啊！我甲你讲，这几百万的以色列人，伊就看到水时，应该是紧撞来水边压落去，用手甲水抱起来，紧啉水对无？结果啉落去，哦，苦地地苦到苦袂了，非常的苦。我请问你。假使你来啉一口水，这个水酸的、臭的、苦的，你啉落去，伫你的嘴，你会紧什么动作？
紧配掉。好不容易行3天无水无食面，足忝足辛，竟然啉着水，阁是遮尔苦，阁啉袂落去。这百姓的心，本来是足欢喜伫啉啦，欢喜伫啉啦，总是啉落去，伤过苦，吞袂落去，啉袂落去，全部拢甲呸出来。所以百姓的怨声埋怨就愈大啦。亲爱兄弟，当你信主了后，你发现你生活环境愈来愈无好，你的生活条件愈来愈差。上帝供应你的，好亲像毋是甜水呢，是苦水。安尼，请问你是毋是会埋怨，甚至会怀疑呢？哇，心内足犹豫的，哪会安尼？出埃及记15章24节到25节，伫遮讲，百姓就对摩西哀怨啊，用哀怨，这有够悲哀啊！佮甲伊埋怨就叫做哀怨。就讲，阮要啉什么啊？摩西因为伊就甲讲，无阮是要安那？这水也袂啉哩，就开始念。所以摩西求救耶和华。耶和华指示伊一张手，伊就喝落去水内，水就变做甘的。伊伫遐为着因定律的法度，伫遐试验因。啊，边人讲试验。上帝真奇怪，伊无伫红海边啊，伊嘛无伫苏尼的旷野，伊颠倒来到马拉这个所在，伫遐为因定律的写伊的。这律例定这法度，并且伫遐要试验这以色列百姓。讲实在啦，上帝用稳一切的逆境、失败、挫折，临到伫咱的身上。其实主要目的，就是要试验咱的信心，要考验你的信心。无经过试验的信心，毋是真正的信心。咱确信，一切苦难甲挑战，拢是上帝要互咱的试验。所以为什么咱讲苦难有时是经过化妆的祝福？因为上帝为着你好，这是有积极的目的。上帝是为着你未来伫做准备，是为着要去做。要塑造你，为着你永远的好处，为着你永远的利益，所以互咱会拄着试炼啊，要甲咱考验。所以我要搁一摆来提醒咱兄弟姊妹，如果你拄着试炼的时阵，你千万唔通一直问为什么，哪会安尼？是安那是我？请咱唔通一直问这种问题。你要甲主问，主啊，你要我学着什么款的功课？主啊，我要安怎当突破？主啊，我要来靠你来得胜。主啊，你要安怎训练我有什么好的品格？我甲你讲，你哪会当安尼？你就袂拄着苦难的时阵。你感觉你的四周围、你的逐位的所在拢是麻啦，拢苦袂了。为什么上帝要试验你，要试炼你？因为伊要爱咱明白，来到旷野了后，咱来面对生活的考验甲挑战。这个关键就是嘛，要互你会当伫这个过程中得到更新甲变化，互你成做一个新创造的人。旧的代志要过去啊，拢要变做新的。上帝毋望你伫旷野中间啉着苦的水，就是爱你明白，伫旷野的每一步拢是新的，每一步你拢爱勇敢，每一步拢是你的第一步。有真侪代志拢是你人生的第一摆，特别信耶稣的人。
今日我恭喜所有伫遮决志相信耶稣，成做你一生的救主。你实在是一个有福气的人。罗马书12章第2节，无伫甲这世间相款，就用心智换心来变化家己，互恁会明白什么是上帝善良、通欢喜、顺转的旨意。上帝定着伫你的生命中有伊美好的旨意，总是为什么我会去拄着吗哪？上帝的心意就是爱军队伊的每一个基督徒，成做一个心意更新佮变化的人，会当知影家己是有信心，会当完全来倚靠上帝的人。就算你今仔日行到伫旷野，进入到伫吗哪，伫你痛苦的时，伊永远要成做你的上帝。伊对你的听是无改变的，互你会当完全来信靠上帝。阿门。所以上帝看做上重要的代志是什么？就是爱咱的心会当变做柔软，毋是电酷酷，毋是真电。求上帝帮助咱。你知影人，其实人是足无容易，人是足无愿意改变的，对无？所以我定讲，40岁以后乃当信耶稣，拢是新约。相信你讲阿免？我咧讲青少年哦，你带11、2岁吼，到20岁中间信耶稣的吼，足紧伊就愿意接受耶稣要洗你。我咧讲，因为40岁人拢固定啊，人拢为过去的生活、过去伊的做的想法，所以足无容易改变的。除非伊去拄着足艰苦。足困难，甚至完全无路通行的时阵，伊讲无要安怎，安尼嘛好，安尼。所以上帝就利用这个无水无食面的旷野的这种生活，来引出唔来以色列人，嘛引出你我，咱专心一意来倚靠上帝。这就是上帝奇妙的立理嘅安排啊！会当改变。啊，边人讲改变，爱对我的喙齿开始来。哇！你食到这面讲，哇，足咸的，足酸的，哦，足苦的。是安那？因为咱喙齿，我们有味觉嘛。喙齿在舌，咱讲爱试住上帝的稳定的滋味，爱试看卖。我一直感觉，其实咱的喙齿是真重要。所以，咱要改变是对你的喙齿开始，对你的嘴发出感谢而乐的话啊！唔通规工一直细细念、嗷嗷念，一直伫遐咧埋怨啊！对真正的改变，就是咱对学乐上帝开始，互咱真正为着咱的环境，为着咱所拄着的人来感谢甲学乐。真紧，我甲你讲。你就会当对苦的变做甜的啊！你会当对麻辣要进入到薏仁啊！你会啉到上界甘甜的水，特别咱初信即个信主的兄弟姊妹，请你爱记哩，环境搁较歹，日子搁较艰苦，你拢爱讲感谢主、学乐主。咱的嘴不断对你的嘴齿发出感谢主、学乐主，遐苦的物件一直甜、一直甜、一直甜出来，阿妹嘛。你若规工苦啊、害啊、死啊、惨啊，我跟你讲，你苦袂了。真侪人的喙齿无改变，伊信耶稣了，喙齿无改变。伊讲的话无改变，你别来讲，我都不要讲。我跟你讲，大量读圣经，上帝话不断地你会吹出来，拢是甜的。阿免。兄弟姊妹，大困难你就大学乐，大艰苦你就大感谢。阿免哦。你发出感谢，苦水要变做甜水，就亲像摩西，我看这个领袖。即个百姓伫遐拢伫遐咧骂啦，伫遐咧怨啦，伫遐咧吵啦。我咧讲，摩西若掺落去做伙乱吼，害啊！即阵人我看怎伫旷野拢
都拢倒伫遐就好啊。加在摩西甲这坚强的信仰的勇士，伊毋是安尼想啊。因等到继续来到伫上帝面前，伫遐学乐甲感谢，伫遐咧祈祷甲恳求。所以，当摩西祈祷的时阵，上帝就指示伊一丛树啦。圣经讲一丛树，讲你甲这个树弹落去水底，迄落去水底，水就要变做甜的啊。这丛树有表耶稣基督顶伫十字架顶，嘛是一个柴箍对无？一支柴对无？耶稣顶伫柴顶悬。这柴绝对无亲像咱安尼刻甲足好势吼，迄一支柴安尼顶一支柴安尼，咱就顶伫顶悬啊。今仔主讲你甲一支树、一丛树甲弹落去，这有表咱的主耶稣的十字架。伫咱痛苦的人生中间，有十字架进入伫你的生命内面，你的痛苦会改变啊。所以咱来学乐，为咱钉死伫十字架顶的耶稣基督。咱来学乐主，感谢主。当咱学乐的时阵，我头讲苦会要变做甜的。耶稣毋来甲水，把苦水变做甜水，伊嘛甲水变做酒，对嘛？所以咱的上帝，伫伊无恶正的事，伫旧约新约内面，水拢会当改变。唯一的秘诀，就是你学晓感谢甲学乐，不断感谢主，学乐主。请你爱记哩，甲边人讲，福气是对感谢来的。感恩的意思，就是对顶面落来到伫下面的祝福，这叫做感恩。当咱发现这个秘诀的时阵，咱就会得到更较侪祝福。一个晓愈感恩的上帝儿女，上帝福音嘛愈来愈侪啊！真侪人拄着困难的时阵，伊干来祈祷上帝，讲上帝啊，将我的痛苦、将我的困难，甲我刷走。上帝啊，你来改变环境；上帝啊，你来改变迄个人，拢要改变别人。甲边人讲，其实上需要改变的是我。兄弟姊妹，对咱来改变，对你来发出感谢，凡事感谢，凡事会晓谢恩，这就是甲上帝予你的方法。就是用上帝本身耶稣基督弹落去伫你人生的苦海，伫你的苦水的内面，上帝要改换你的生命，互你变做有甘甜的人生。阿门。第三项，最后一项，对玛纳的旷野来到伊林12个的水泉，这是要互咱搁一摆讲，我要踮伫耶稣基督的内面。出来记记15章27节，讲因到伫伊林，伫遐有12个水泉，70丛的藻树，因就伫遐的水边扎营，最后伫迄个水边扎营，表示因无要马上过去，伫迄个所在爱踮伫迄个所在扎营。对我讲，上帝是指示摩西伫遐用一丛树等伫水底。来改变这个水质，真明显啦！毋是这个树啊本身有啥物功效啦，是上帝话，上帝甲摩西讲安尼做，摩西顺服。哎哟，迄支树啊，甲弹落水底要创啥？你开始怀疑，哎哟，迄水苦干，这支树啊弹落就有效哦。我请问是树啊有效，还是上帝亲自介入伫这个事内底？上帝介入。我跟你讲，要紧是上帝介入伫你的生活甲生命中间。所以，你来想哈，就这个量的来角度来讲，今仔这丛树要弹落去，这个水玛纳的水遮多，是这部分伫东边的水变甜的，西边的水还阁是苦的，是安尼吗？还是这个树要弹落去，全部的水拢变甜的，全部的，所以这个量有大无？我跟你讲，上帝若要祝福你，就是全面的祝福啦。你要用你全部的信心，利用你的全人，你要尽心、尽性、尽意、尽力来听主你的上帝，
你要用你的全部，上帝给你的是全部全面的，伊的量是全面的。啊，质的，你请问，这个质的，伊的质是安怎？同款，伫这个中间，咱看见讲，这个水，特别咱知影讲，这个玛纳是苦的意思。就像咱咧讲苦过会苦无？黄连呐，哑巴吃黄连有什么？有苦都说不出嘞。这苦的物件，迄程度嘛有差呢。有人感觉苦过就足苦，有人讲无咧，苦过佫甘甜哦。这苦嘛五字，伫希伯来文内底，玛纳是内底苦内面上介苦的。遮尔苦上介苦的物件，上帝就会当直接来甲伊改变。所以上帝会当互咱的生命来改变。就时间来讲，这丛树啊是要伫咧水底慢慢过来大长，豆布叶开花结籽了后这个水质才来改变。啊是这个树啊，这丛树甲弹落去水底，伫迄个中间马上就有改变啊。圣经安怎记载？写马上啊，水。因为这张树弹落去就变了，所以我甲咱讲，圣经讲信耶稣得永生啊！伊袂甲你讲你信耶稣搁试5年我5年甲你观察了，你就有永生。不是，你基督教的信仰是，当你开嘴承认，心相信，你就得到永远活。阿们吗？生命成长得救的信心。无分大小，毋是讲我有大信心才会得救，毋免啊。只要我愿意，就得救啊。在瞬间的两边，你就得救。你会记得同款的怨言，摩西伊看以色列人伫遐埋怨，所以有火蛇、有毒蛇来甲因加着无？因佫埋怨了，佫拜托摩西甲上帝求，上帝讲你用一个棍叉同款，佫顶悬重的蛇甲。顶伫顶悬，所以你若目睭举悬起来看这个顶悬这只蛇，你会互迄蛇夹着就随好啊，对无？请问迄个时阵，若是你伫现场，你是要看是无爱看啦？我咧讲，足侪人嘛是无爱看，我著死我嘛无爱看啦。你要相信无？因为人的心真硬呢，毋相信啊！目睭看到遐，有一只迄摩西举起来，伊无爱看。我相信足侪人趴伫土甲共款死，到死都毋愿意。总是心内亲像婴仔，亲像单纯的心，讲安尼我看者看好啊，阿妹吗？圣经描写伊目睭看来个好啊。这段耶稣对尼哥底母讲的时阵，佫甲这段圣经摕出来讲一摆哦。伊咧讲的是顶头生，阿妹吗？所以我要甲兄弟姊妹鼓励，伫遮。咱的上帝爱咱的，就是你爱看见上帝有这么大的困难。除了信仰以外，无人法度解释这一切。所以上帝若要将水变做甜的，佮带以色列人来到伫伊林，伫遐有12个的水泉，有70丛的藻树。我你讲，你看到这个所在，这是沙漠中间的绿洲嘛，对无？所以，互咱有够野用的稳定伫遐。今仔上帝要佮提醒咱。当咱进入到伫伊林，咱的目标就是要踮伫耶稣基督的内面啦。伊林就是甜的意思，甜美、甘甜的主耶稣，伊是甘甜的上帝，伊是互咱会当体会到迄个丰盛稳定的上帝。伊林代表什么？代表丰盛，因为遐有结果子，12支派人拢会当得到水，每一个支派拢有树。这是上帝予咱安居乐业的所在啊！所以当咱来到伊林，嘛要提醒咱。你看最近一个真龙哦、真善车国叫做尼泊尔，差不多将近7.9级的大地震啊！这个大地震拢是一瞬间啊，差不多5秒安尼摇啦尔吼。到现在超过死亡的人超过5000人啊！有的大个唔知挖出来无，因为雪崩啊，迄要爬去你迄个山里，迄上悬的山，迄只喜马拉山，要入去遐，
你也想看，迄要入去偌济，全世界足侪登山，对台湾嘛足侪人去。迄伫遐有偌济世内，亲像海啸安尼规个甲伊卷落去啊，甲伊覆掉咧啊！足侪砖头，足侪厝，嘛互土石流甲伊淹掉咧。照统计，有56秒，讲即个损伤损害，要中建爱50亿美金啦。56秒需要搁开50亿的美金，才啊！这个才散起来国家要安怎去摕50亿的美金呢？所以今仔日，这个世界伫震动，人的心嘛伫震动，但是只有伫耶稣基督内面，伫上帝国永远袂震动。阿免，伊是永远徛在石盘。出来记15章26节，上帝对以色列人讲。你若注意听耶和华你上帝的声，甲边来讲爱注意来听。国语说留意、留心听，爱留意、爱注意、留心听、留意听，爱注意来听哦，毋是干那听哦。有人都听啊听，对这边一句，搁这边出去，迄无注意。上帝甲咱讲爱注意听。你若注意听耶和华你上帝的声，搁行伊看做合宜的事，看做合宜，上帝看为正、看为好的事，合宜的事。留心听伊的诫命，守伊一切的律法，就我要互埃及人所拄着的破病，的确无互你拄着。因为我耶和华是医治你的上帝，感谢上帝。伫遮，咱是安怎看出来？伫遮只有一句话：尊叹上帝的诫命甲伊的律法，这甲伊的医治咱有真密切的关系。买当互你的生活安怎对痛苦中间转变做甘甜，嘛有密切的关联。上帝是上大医生。上帝是咱人生所一切问题的答案，所以伊要医治咱，就是医治咱的全人，互你的心、心灵拢得到康复。上帝的药就是伊的话，所以上帝的话有100%的功效，因为迄是稳定的话，总是要通过人100%的顺服，因为这嘛是你的责任。医生互你药啊！啊！你若唔食，你的病免哪得到好？所以上帝并无救这以色列百姓脱离旷野，旷野的最苦，环境嘛苦，人的心更较苦。总是40年的旷野，却为以色列人带来医治甲改变。那么进入到迦南地，这间是迦南教会。这有上帝定着美好的所在伫遮，今年是50许年啊！咱欢喜着跳，感谢俄乐，咱欢喜迎接。重点是，咱袂安那继续往头前来继续跑走。今仔上帝对咱讲话，爱咱会当追求迄个看袂到、迄个永远的，踮伫耶稣基督内面的新生命。嘛，咱每一个人拢明白上帝的心意。信耶稣洗礼，只不过是个开始那尔。你爱记哩，生命是对无水到底有水，有水对苦水变做甜水，最后我咧讲，甜水要变做活水啊！阿免。你甲别人讲，甜水互咱诚做有活水伫咱的内面。耶稣讲，要从你的腹中流出活水的江河。伫你的腹内有活水的江河。吼，毋是干那水泉的江河呢？我你也想到江河，哦，安尼源源不绝啊嘛，安尼就足多啊嘛。特别像咱即马呢，供应5工，还佫停2工，哇，真艰苦。那无水就足艰苦，阿妹吗？所以，咱一生，上帝引带咱，特别是已经进入教会信主的人，我阁一摆鼓励你，
鼓励你唔通干那停留伫旷野内面，唔通干那停留伫玛纳，你要带入去到伫伊林内面，伫遐有真侪水泉，有真大丛的树啊，伫遐互你得到安息，伫遐互你当享受耶稣基督丰盛。爱记哩，第一件事爱较无上帝属灵的食物，照时去食，逐工稳定来读上帝话，佮照安尼去行。第二项，你爱心意爱更新佮变化，对感谢而乐，对你的喙齿逐工感谢而乐，上帝开始，互苦的水变做甜的水，让你的人生可以苦尽甘来，苦的会过去，甘的会来。最后一项，就是你逐工爱仰望讲主啊，我要永永远远踮伫耶和华的厝，我要永永远远踮伫耶稣基督的内面。信主的人，你一旦上了车，这是个救恩的列车，对吗？就不要在半途轻易下车，唔好黑白半途就较紧落车，未到终点以前，唔好黑白落车啦。上帝要带领你行到伊永远的道路，吞忍到落尾，要得救，阿们吗？所以你要享受伫这个活水的江河的水泉内面，上帝国度永远袂改变。请你来宣告，看会到的，无一定是上好，对无？所以你要讲，看袂到的比看会到的更较真实，更较宝贵。当心来祈祷，万权能的主，阮的上帝，阮感谢阿罗你，阮知影阮一生的年日拢伫你的手，所以既然你带阮到伫你时温会疼痛的内面，怎互阮会当抓条条，互阮甲主你一生军队，靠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